娱乐转圈圈，明星快报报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某数据统计网站公布出11月艺人网络影响力榜，在网络上引起了吃瓜群众的关注。据了解，此份艺人网络影响力榜参考艺人搜索影响力、媒体影响力、粉丝影响力等多维度加权，计算要素包括统计期内电影、电视剧影响力、公共平台影响力等等。简而言之，就是能登上此份榜单的基本上都是圈里风头正盛的流量明星。事实上也正是如此，在11月艺人网络影响力榜中，肖战、王一博、杨幂、李易峰、唐嫣等等基本上都是圈里有数的流量明星，不过是各自排名关键词不同罢了。毫无例外，榜单中排在第一的自然是重新回归的肖战。之所以这么说，也是因为这段时间肖战可以说是各大榜单中的常客了，甚至是但凡有流量明星汇聚的榜单，肖战基本上都是榜首的位置，而且还是断层登顶的状态，像最近闹得沸沸扬扬的微博电视剧艺术大赏就是如此。而要知道，在今年年初，肖战还因为粉丝的一些行为备受吃瓜群众热议，说是负面艺人都不为过了。如今复出第一部电视剧就能有如此成绩，可见顶流毕竟是顶流啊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肖战此次登顶榜首关键词正是狼殿下。作为该剧的男二，肖战的风头可以说是力压男主王大陆，甚至电视剧能在网络上被热议，绝大多数的原因都是因为肖战粉丝的宣传。成也萧何败萧何，大抵就是如此吧。不过比起榜首肖战，此份榜单中的杨幂和赵丽颖则是为大家提供了更为津津乐道的话题。这倒不是说两人的排名有多高或者有多低，而是因为两人的关键词实在是太值得说到了。榜单中排在第三的杨幂的关键词是赵丽颖，而排在第八的赵丽颖的关键词则是杨幂。两人作为圈内知名的85花，粉丝就自家爱豆谁是圈内85花担当的话题可是没少 battle 的。虽说不至于闹到鸡翅白脸的地步，但双方也是井水不犯河水的状态。如今两人在网络影响力榜单中的关键词竟然是对方的名字，这自然就引起了吃瓜群众的关注。据了解，之所以会产生这样的情况，除了和两人都是圈内85话之外，更多的还是因为两人竟然有了 CP 超话隐秘的角落。有克两人 CP 的粉丝在微博建立了这一超话，并且还在组里宣传，看其态势大有争一争超话 TOP 10的样子。如此一来二去，两人之间自然就产生了很多交集。不过到底是圈内知名的流量，两家粉丝对于这一 CP 超话却是非常抵制的，一会说不要 Q 赵丽颖，一会说不要 Q 杨幂，总之是不希望两人再产生什么交集。但 CP 粉们显然不管这些，超话中该发的帖子一个不少，甚至还期望两人能产生合作，届时恐怕 CP 粉就跟过年一样开心了。这篇报告完了，顺手点个赞，都是对我很大的支持，谢谢。